拜。中午好，你好，今天。还没有，但是我前面跟着一个视频学化妆，然后学着学着，但是觉得不好看。是我最近直播时间太阳间了吗？啊，不，阴间了吗？所以导致你们都很震惊。没有，不打算吃今天中午。但是我今天发型太乱了。嗨，下午好。就是发型太乱了。我已经没有我的黑色美瞳了。唉，连麦，现在有谁在直播吗？对吧？现在头发特别乱。也没有人在直播，就我一个人在直播。远一点。Vlog 有拍，还没有发，只是因为我剪得很慢。感性，我的头发这么长。哒哒哒。谢谢塞拉和小雨的荧光棒，谢谢荧光棒。人不太想再尝试大摆锤，等我剪完吧。我一直在剪，美瞳不好看，我觉得。咋的不吃糖？看听一首什么歌呢？没有啊，你们看，就是都是板，很烦。房间口袋号是什么？房间口袋号，哎，它怎么卡着了？是我按暂停了吗？谢谢讨厌荧光棒，谢谢你荧光棒，祝你天天开心。直接发出没有，我就是来直个播，因为今天早上的时候我看到了一个视频化妆的，然后我就想跟他学，然后我发现果然还是不能跟视频学，因为他们画出来跟我画的就是不一样。为什么？啊？自己点歌的话是要扣钱吗？谢谢大家和小姐的荧光棒，真开心。我不播久，我就播一会儿，我就下。晚上可以再来播一会儿。你们有没有觉得我今天不好看？为什么我觉得我今天好丑？没有画眼线，没有涂睫毛膏，就是说。对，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我把眉粉打到嘴，这边。下午好，已经化妆。是的，因为我
怎么说呢，我今天学他的化妆，在这画了一个圈，在这画了一个圈，然后连下来的时候搞黑的。谢谢默默音乐的小阳光的秋天奶茶，祝你生活甜蜜蜜，你天天开心快乐的。不是，是我今天画的时候就是画到了，但是我很懒，我不懒得擦掉它。这个点为什么这个点直播？因为我化了妆来直播。我就播一会儿，不播时间，我就是想过来看一下。我猜不是女装大佬，会不会说话？然后不是，是想尝试各种各样的妆，然后发现画的不是很好看，然后就算了，下次还是画我自己熟悉的妆吧。我就播到50。真的不是，你们好烦啊！都说了半天了，我今天画修容的时候画到了，好生气，好烦，每天直播都很生气，不播。就是非要往别人不喜欢的话讲，我真的很不喜欢，好烦，就是老是要往别人不喜欢的话讲。上次也是，为什么每一次直播都要往我不喜欢的话讲，就很暴躁。我决定我50下播，我要起吃饭。我就是很无语，每一次直播就是很，就是我觉得你们就是很奇怪，就是每一次都是说了很多遍了，我不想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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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你们就非要一直说，一直说，一直说，一直说。好烦。老是每次直播我都要生气，我天哪，我就不懂为什么有一些人就一直要抓着一个点说，就是明明就是不喜欢提这个点，非要提，我真的很烦。我等我去吃食堂，我最近真的很暴躁，就是每次就是有说的话都。我真的很无语。人生就是不对你就是很无语，好吧，随便吧。就是每一次就是想听我骂你们呗，想听我骂你们，你们就直说，然后我就直接骂你们，都不用你们找任何理由气我，怎么样？真的很无语，我就不懂。为什么就是有些人就要上赶着找骂？因为所以科学道理，就是想直播，因为化了个妆，就是想练一下，然后没有发现，没有突然发现好像没有原来画的好看，会骂人会，你就刚刚就是在骂你们，你们就是很烦。什么是实名制？我今天早上起来做抗原，我的大摆锤，我大摆锤是全团最搞笑的，我真的不是很会扭。我突然发现，原来不是跟我想象中的一样，笑想死，瘦了这么多，还好没有很好吧。中午好，我才没有不骂你们。你看我其实平时都没有怎么骂你们，就是你们有些人就上来找骂，就是上次也是气我，气得像
想这种大白，我也先这种大白裙。哦，我明天只，我应该明天化妆。哎，失策了，失策了，失策了。对啊，就是很抖 M。你们以后让我骂你们，你们就穿荧光棒，我就把你们直接拉黑。我是自己原创版本，自己原创版本。嗯，考虑一下吧。如果明天化不化妆的话，啊，明天化妆还不化妆？明天化妆就不，对，把你们拉黑了就永远拉黑了，就不会，就是不会再骂你们，你们就只能最后听到我一次骂你们。哼，永久性拉黑，被我拉黑住之后就出不来了。因为然后就因为早上刷到了一个美妆视频，然后想跟着画，然后突然发现画不好，就这样吧。值班，哪有脾气啊？才没有！你说你要是你说一个人要是老是从一直说一直说一直说说的都是不别人不喜欢，别人会不会生气？会不会？当然会啊，对吧？谢谢马伊龙治，你要黄的一个荧光棒，谢谢你的荧光棒。好，为什么不能歪头说话？正头正头。我最近睡得早，你居然能看得出我黑眼圈？好吧，不是，就是不是说喜欢听什么，就是一些已经说了不喜欢听的话，为什么还要继续说呢？我就是不懂，都已经说了不想再听了。抖 M 别说他们开心，虽然我也抖 M，怎么你们跟我一起抖 M？还好吧。哎呀，早日早起，好好吃饭，能长个，是可以长个。我没有1米67，我有1米65，1米65。一样抖 M，为什么大家都抖 M？其实我也不是很能理解。成年了吗？你我26岁，今年了。你看我的荨麻疹发了我一身，我真的会谢。不管是这样子，这样子都能看到鼻孔。我没有妖气，我不要长到17，我要17。荨麻疹啊。不是房间太吵，你可能也是房间太吵，可能头发扎起来会好看一点。哦，果然人还是扎起来有精神。你最期待最佳身高是多少？比我高半个头或一个头吧。要比我高，我是这么高，哦，你是说我，哦，我以为你说我七，哦，我自己的最大身高吗？我记得应该是1米68吧，1米7这样子，这么看一下是小子。1米多，1米。谁还不是一米多？就谁还不是一米多？头发真的好乱，天呐！真的假的？为什么都说我嘴巴这么黑？是我自己问题吗？天呐！我需要下个播看一下我的嘴角，可能真的是我拿上餐巾纸稍微抖，可能真的是因为滤镜的问题。嗯，哦，可能是我刚蹭的，蹭到的吗？
你真的好烦啊！我说了半天，我真的是很无语。把你直接插出去，不值了。上网课，拜拜。反正我也马上下播了。中午好。嗯哼，昨天很黑，真的假的？等我下播去看一眼。谢谢小飞机的奶茶，祝你天天开心。午安，没事，反正这个点也没什么人看。我真的很无语，能不能换个话题？谢谢小粉弟弟的巧克力，祝你生活甜蜜蜜！谢谢你的巧克力。刚进来吗？啥？吃什么？等会儿准备下播吃饭，可以给你们拍照，看今天食堂吃什么。没有很好看，今天妆化的不好看。还是让我自己画吧，想尝试一些新的，结果画的不好看。这个点还有饭吗？有吧？哦，天哪，好像快没了。谢谢二猎犬使徒布丁征服主前的一个荧光棒，谢谢你的荧光棒。确实有土豆，每天都在吃土豆。因为化了个妆，就想稍微直播一会儿。为什么你进来这么久才问我为什么今天化妆了？也没有什么事，就单纯想化而已。确实不能乱画，就是想练一下嘛。然后发现也画的不是很好。谢谢好好困荧光棒，谢谢你的荧光棒，没关系啊，今天可以，没关系啊，可以今天拍抖音拍照片一夜什么的，带给大家。30号的 solo 带给大家，欢迎来看被传的 solo，笑死！确实，我要是有活动，你要是不知道的话，我会很伤心，因为你居然不知道，我会很伤心。晚上不一定直播，什么卡了？小偶像的胃没不行，没事，很卡吗？刚刚，中午好，中午好，你好，还好吧，棕色，但确实需要补一下，因为我这边是黑色，我要下播了，再见吧，家人们。为什么是晚安？我不睡呀，拜拜。快截几张图，这样好好看。谢谢小哥的玫瑰花，祝你天天开心，拜拜。谢谢小明小姐的6个玫瑰花，谢谢你们的玫瑰花，拜拜。